今天来介绍一下前几天万代发布的魂限定贾古拉斯专用的加信片蛇星剑。Tamashii Labo 是万代一个专门制作精品玩具的品牌，那以前呢也有发出过类似撒旦军刀、安苦之手等等，都是1:1的实际大小。那本次蛇星剑的外形呢，也是参考实际拍摄时所使用的道具，最大限度的还原它的造型和颜色。鼻尖方面呢，主要是收录了欧布和泽塔的主题曲，然后呢就是台词啦，这次它主打的就是台词和音效超级多，我们就来依次看一下。首先它有2种台词模式，分别是贾古拉斯模式和 Hebikura Shota 模式。首先，贾古拉斯模式就是主打欧布的台词，总共收录了欧布 TV 版、欧布剧场版、捷德剧场版、欧布原声之初中的贾古拉斯台词和 BGM。另外，竟然还收录了贾古拉学会星月斩波整个过程的台词音效。除了贾古拉之外呢，还收录了红凯和南边的台词。光这一个模式音效就超级多了呀。之后是泽塔的 Hebikura 模式，主要是收录了泽塔中 Hebikura 和 Haruki 的台词音效和 BGM。另外还包括了泽塔最终话术 Hebikura 带领大家夺回 Storage 基地的整个剧情的台词音效。那这些所有的音效呢，可以让你完整的体会贾古拉斯的邪恶和正义的两面性格。最后价格方面，蛇星剑售价14300元，差不多人民币700元，明年2月发货。好了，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还是点赞关注，我们下期不见不散。